空即是色，色即是空，却不明白这就是人生。想做人上的人，活得与众不同，但幸好是你莫问前程。你跪在佛祖面前特别的虔诚，可知道佛的眼中皆是众生。我们都哭着降临，学会笑着前行，别害怕，头上三尺有神灵。当一天和尚你就撞一天钟，做一世情人你就生死与共。这花花世界不必看得太懂，问心无愧因果自有天地，跳出那三界不在五行之中。世道有轮回，老天自有公平，三十年河西，三十年河西。